配合得太好了，我一定会给你们好评的。好评是必须的，但是也得把工钱给我们。好的好的，这是你的，还有你的。这是女神，天哪，我单排匹配到女神了，真的太幸运了。女神，我保护你，我给你起步。原来是你啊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的，你放心，跑剩下的交给我。顾里，你真的好厚啊。嘿嘿，女神夸我了，你们都别想追上女神，都离我女神远点。我靠，不小心打到女神了。你干嘛打我？不是说保护我吗？失误了，我不小心打到了你，不要生气。那好吧，谢你一次。女神放心，这把生存赛我会好好保护你的，你别怕，我把你抱着，他们就撞不动我们。你这方法挺好的。那必须的，到决赛了。女神，你怎么不理我了？怎么了？刚你还说，刚打第三局的时候，你说你要让着我，让我第一个过关，可是还不是你先过关。我错了，不是这样，刚刚我是和你玩太激动了。这把你放心，冠军肯定是你的。我才不信，你走开。虽然被女神冤枉了，但是我要是其他人淘汰掉，这样女神就可以回心转意了。女神被围殴了，这可是我表现的机会，小心炸弹。还好女神没被打下去，看我技能，我靠打歪了，快走。完了，女神被炸飞了。你什么意思？就这样保护我？我刚是想把你抱走了。我再也不相信你了。完了，女神真生气了，这可咋办啊？找女神道歉。哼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你要相信我啊。滚！你听我解释，你要相信我啊。你害我掉分了，以后别来找我了。别这样，女神，我真的错了。滚！